阿联酋航空 A380 头等舱的机票，它的售价接近20万元人民币。前菜部分呢，我们点的是一份鱼子酱。也能想得到啊，现在是在万米的高空洗澡，长途飞机的那种疲惫感，真的是一次性全部给你带走。这是一张机票，但是它却不是一张普通的机票，因为这张往返机票它的售价接近20万元人民币，就这一张机票，大概相当于200张往返于北京、上海之间的普通机票。这就是号称全球最土豪的阿联酋航空 A380 头等舱的机票。今天舅舅呢带你们一探究竟。Hello， 大家好，我是舅老周。我现在呢在阿联酋的迪拜。说句实话呢，舅舅虽然平时啊飞机坐的也很多，但是呢我也从来没有买过这么贵的机票。这次呢舅舅买的是洛杉矶到迪拜的往返机票，两张机票呢一共花了20多个 W。答应过你们的吧，说到做到。也希望呢大家可以为这期视频呢多多点赞，帮舅舅呢回回血。接下来呢咱们的16个小时的头等舱之旅呢就要正式开启。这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要去乘坐的飞机了，阿联酋航空的 A380 上下两层的。 Hello， Thank you. Sven, how are you? Yes, how are you doing? My name is Mike. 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man. You want to hang your jacket for you? I'm fine, thanks. Yeah.这个是巴黎水，这个是巧克力豆，这还有一个玉米豆。整个头等舱走进来之后呢，它是一个完全密闭的一个隔间。我们坐过经济舱的都知道，那经济舱呢是整个人的蜷缩在一个非常小的空间，有的时候呢那个前后座位挤的时候，你甚至连腿都伸不开。但是在这儿，你看看空间有多大。这个呢是下面的你放脚的位置，除了我整个行李箱放进去之外呢，我甚至呢现在整个人是可以躺进去的，还可以钻进去，就是你在里面是可以躲猫猫的，大家看到吗？那个是我的手机，看到吗？这个电视有多大啊？上来之后呢还没有发正餐，但是服务员呢已经给了我们一些装备了，给你。他们阿联酋航空呢还和宝格丽是深度合作的，所以上来之后呢还给你发了一个宝格丽的洗漱袋。JoJo 呢对这个宝格丽呢不是非常的了解啊，视频间有没有小伙伴知道像这样的一瓶宝格丽的香水，如果我们要去市面上买的话大概呢要花多少钱，也可以把你答案写在弹幕上JoJo学习一下。真不错，为什么阿联酋航空呢要给我们发一套洗漱设备呢？是因为在这一趟飞机上，他们是有单独的一个淋浴房，一会儿呢跟你们一起去洗澡。哎，不用害羞啊，不用害羞，大家都自己。OK，Thank you，Thank you。现在是有全程 WiFi， 5.99呢你只能发信息，那如果你买19.99的套餐的话呢，那你就可以全程无限制看电影发信息，你该干的事你都可以看。哎，咬咬牙买了吧，今天呢咱们也豪气一点。Alright, thank you。前菜部分呢我们点的是一份鱼子酱，哎，来都来了小试牛刀呗。这个勺子大家还记得吗？鱼子酱专用勺，淘宝的6.8包邮啊。我对鱼子酱呢是真的没有很感冒，一般呢这个鱼子酱呢会让人感觉非常的咸，所以哎，来都来了小试一下吧。
依然保持我的看法。餐前面包的部分呢，也是值得一提啊，因为是刚刚烤出来的，所以现在拿出来之后，整个的面包散发出一种蒜香味。哇，我真的不是帮阿雷酒公司打广告，这个面包呢是我迄今为止去的所有餐前面包做的最好吃的餐厅。一口下去的外面非常的脆，咬开之后呢里面又非常的柔软，嗯，真的很好吃。谁能想到呢，这是一顿飞机餐呢，天哪。今天的第二道菜呢是一份应季的沙拉。沙拉呢基本上到哪里的口味呢并不会差非常多，主要就是看里面搭配这些料，还有就是你到底选择什么样的沙拉酱。飞机上吃饭还是很晃的。嗯，给大家说 have one more dagger piece first. Thanks. 这个呢是我们今天的重头戏啊，羊肉手抓饭。兄弟们，你们觉得今天的这个手抓饭从颜色上看过去大概能打几分？尝一尝。嗯，入口的口感呢非常的嫩，甚至还有点 juicy。哇，你很难想象，这是飞机餐。这个就有点像怎么说，有点像我们新疆的手抓饭，是吧？咱们视频前有多少新疆的小伙伴来冒个泡龙就看一下。他们还给这个羊排呢配了一份酸奶，这个酸奶呢在中东当地啊是一种非常重要的，你可以把它当做一种佐料，它是专门用来配米饭吃的。好了，吃饱喝足，距离降落还是十二个小时。那一会儿呢降落之前呢，我们已经预约好了洗澡时间。到底呢在天上洗澡是一种什么体验呢？一会儿呢啾啾呢带你们一起去澡堂子看一看。好，先睡会儿觉，咱们呢一会儿见。他这关了灯之后呢，甚至还有星空顶。哇，这也太浪漫了。 6.5 hours later。距离降落还有两个小时，去洗个澡吧。你们准备好了吧？我对这趟飞机呢，飞机餐没有那么期待，但是我对这趟飞机可以在天上洗澡呢，非常的期待。所以 ，ready， 咱们走的。Yes, thank you. Yeah, thanks.整个的浴室呢走进来之后呢，所有的装备都非常的齐，甚至呢他们还帮你准备了一条干净的浴巾，他这边呢配备了一个洗手池，然后这个就是里面就是浴室，甚至呢他们还准备好了一瓶洗完澡之后喷在你身上的宝格丽香水。这块地方的小伙伴呢猜猜在干嘛呢？哎，这是一个隐藏式的马桶，甚至呢把这个坐垫呢也帮你装好了，所以可见的是头等舱的服务之用心啊。然后呢，他一共呢给你准备了大概15分钟。谁能想得到呢？现在是在万米的高空洗澡。好了，我觉得我这一趟乌香大林之旅呢，到了这个过程呢，是非常的圆满。说句实话呢，我之前呢一直非常好奇在万米高空洗澡到底是什么体验。我觉得最大的感触就是长途飞机的那种疲惫感真的是一次性全部给你带走。你非常疲惫的走出飞机，跟你一身清爽的走出飞机，我想呢这个呢可能就是这一张20万头等舱它所有的意义所在。好了，终于呢快到洛杉矶了，只剩最后的10分钟。不知道大家觉得今天的这一张20万的机票，整个的这个体验下来，你们感觉怎么样？值还是不值？也可以把你的答案呢留在评论区，然后啾呢和你们一起讨论一下，好吗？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的。